皇帝龙兴，徐出为他。臣作太极，周开昌河。你恨我，是吗？你从未将母子私情置于国君责任之上。你真的要认贼为女？对我的牵挂惦念，于他而言都是贪欲妄你那些年的隐忍，就是为了等这一天。诬害官家生母，请出母亲遗体，当场验。你以死昭告天下，朝堂已经是你的朝堂，天下是你赵家的天下，是不是？我希望你康复。官家是百姓的君父，要照顾所有人，都要忍耐，都要坚持。臣有要事，请求停恳礼。请陛下，陛下赐对，畅通言论。万承担不起啊！陛下三思啊！陛下三思啊！应民而死，不默而生。天下万女无不是陛下儿女。我要让他做整个大宋最快乐的姑娘。陛下岂可独爱公主，而且觊觎子民抛诸脑后？爹爹，他们想把我装在他们定义的圣君盒子里，还要把朕的女儿放入圣母的盒子里。你是不是觉得爱恨嗔痴都是有罪？让他从这孤城出去。他们不许我们有丝毫私情爱憎。天下之大，哪里有真正无私之人？而是如何处置好这份私心啊！我们能成为百姓白日里的太阳，黑夜里的星辰，抬起眼就能看见的光。